养鹅的朋友们，大家好。今天呢，咱们来聊一下这个玉米地养鹅。现在这个呢，不算什么新模式，因为鹅呢属于食草性的家禽，在这个短暂的一生当中呢，草是离不开的。所以说呢，现在咱们有很多这个场地有条件的养户都在这个种牧草养鹅，像这个黑麦草，再一个呢就是咱们现在这个玉米地了，既可以节省饲料成本，同时呢对鹅也有很大的一个好处。鹅呢可以吃玉米下面的杂草以及玉米的老叶子，保证玉米地通风和光照，减少病虫的伤害，同时呢又能减少鹅痛风的发生。排出的粪便呢又是这个玉米不错的肥料，是降低饲料成本增加收益的好方式，可所谓是一举多得。但是呢有几点要注意啊。第一，玉米地呢要用网子围起来，防止鹅走丢。第二个呢就是这个玉米啊最好是单株的，株距呢要大一些，防止鹅在吃草的时候把脖子卡住。第三呢，要等到咱们这个小鹅15天之后再放入，这个是最好的，防止影响到玉米的一个生长。今天的分享就到这里了，近期有想上鹅的老铁可以私信我，免费发你一份科学的养鹅流程。学到的朋友呢，点个红心，加个关注，感恩。小红书